它就是银，它是全世界最宽的河，宽220公里。这水呢是供应整个大布宜区一个重要的什么水源地，右边1公里，左边1公里这样。全世界最宽大那个我们2位客人已经在总统府。波卡青年最著名是谁？马拉多纳，对。Top five. What's the name of this team? Boca Boca. BOCA。对啊。它这条街。Club Athletic Boca Junior。在足球方面可以说是4宠啊。对。小超市啊。Argentina Tango 是在这里，然后那个发源地这里就是 Boca。彩色房子，对。然后你可以往里面走，再走出来这样子，走到另外一边，就这条街走过去，另外一边就是旧港区了。啊。疯狂啊！看有什么东西可以买啊？Boca 的老城、老街。Boca 区 Boca 区。我们现在在 Buenos Aires 啊，是这个 capital of Argentina。然后这个 Boca 这个整条的老街，在这边看这个彩色的房子。然后这是 Argentina Tango 的发源地，也是他们这个 Boca 的这个Soccer Junior 的地方。Woman. Oh, so the Bridge of a Woman? This is all from recycled material, bottles, wood, and paper. This will open. This open. Uh-huh. Put there. There. 哦， Put there. 啊，到那边衔接啊，这个船现在是 library。桥的那边是旧区，换到这边来，1990年之后才盖的新区。这是女人桥的全景。现在大家在走这条运河，运河南方是接到Boca的那个河，然后拉布拉多河中间他们就可以做运输。在运河的中间有这么一个餐馆。为了挖掘Argentina Tango，还有吃的一个 steak 店。天天都是牛排呀，面条啊，面里呀，这是 dessert。下雨了 ，my kind of weather。我们现在要去坐船，这个是拉布拉卡的这个下游，然后分成5支，从这边下去sightseeing。Colores de sus banderas pintados. 倒垃圾、看医生，通通都是开船。Una profusa inmigración, hablándose la gente de esa zona. Ends in the Rio de la Plata, off the coast of the Rio de la Plata. 这个雨越下越大。 das propriedades mais baratas. Isso se deve à distância dela. Sus raíces son muy fuertes, protegen la isla. Por favor,
por su 科隆大剧院，1888年开始的，开到1908年后开放。上面7层楼，下面3层楼，然后这边全部是排气通风。标题现在的演出。肯定的，在这个科隆大剧院呢，对不对？聚集了所有欧洲的这些艺术文化，全在这里。小巴黎。我们现在进剧院了。OK， 我讲 The Ballerina。Alright， 然后这个是 seating 哈。Oh my。好了，要出去了。这个灯确实是用了灯。对，巴黎铁塔的铁，哎呦，这个名贵啊！你看这字，点在哪里？那个白色的东西里面是什么？不是灯泡啊，电啊，太厉害就有了！电了。我要解释是这个，它那个灯泡是真的灯泡。 100年前煤油灯都点不起来，就有灯泡。它法院 ，named after the president， 重点小学。我们现在走过这个79大道，世界最宽的大道，79大道。修剪成 BA Buenos Aires。来，我们在 Buenos Aires 的地下，很好的空气。然后现在这个纪念碑400年纪念这个城市，400年。耶，我们400年后再回来哈。好，这是他们的国会，是 Congressional and Senator House。这一条是5月大道东西向，1913年建立起来的，然后是南美最早的。世界第3。他们这个 police car 很吓人哦，啊，那像是自由女神，它代表是国家的意思。那代表国家。你看到有自由女神呢，就是说它代表国家。我们现在站的这个地方是阿根廷的总统府，然后这个总统府嘛，左右不对称的。这边呢，原来是邮政总局，然后中间这一块呢，原来只是一条街一个通道，他后来把它建起来，真正的总统府另一边，但是现在整个加起来就是他们的总统府。修建这个总统呢，当时是阿根廷的那个改革开放之父，头发很长，叫做 Domingo Faustino Sarmiento。你可以称他3面多总统。看得比较清楚，就是两边不对称。华尔街，里面都是金融大道。说这个地上完全是手工铺出来的，盖了20年才盖好的。